合欢山杜鹃花暨年度盛会疫情当下呢，还是吸引很多人前往赏花。虽然目前花况只有去年的六成，不过一到假日呢，还是吸引了上千名游客前往山上赏花，导致上山赏花的高山症患者暴增了，警方也是疲于救援。合欢山因为杜鹃花季，大批游客上山赏花，一大早昆明、武岭、松雪楼、小风口停车场爆满，而这些使得许多游客高山症并发，患者的增加也让警方疲于奔命。每年到了花季期间，氧气瓶成了救命法宝，并且呼吁前来赏花的民众务必养足精神，采分段上山方式，让身体适应高山海拔的气压，切勿一次直冲山顶，避免高山症而造成不幸。每天都有来自全台数千名的赏花客上山赏花，而来自平地的游客上山后，总会有些身体不适的游客发生后脑掌痛、呼吸困难的高山症症状。我们合欢所、吹风所、宝溪九大队还有合欢山管理站等友军，在花季期间四处奔走急救病患，将重症者接驳救护下山。警方呼吁，请各位游客上山前务必养足精神，最好采取分段式上山，让身体适应高海拔气压，以免发生高山症症状。虽然今年的花季只有去年的六成，但是每到了假日，吸引上千游客，导致上山赏花的高山症患者暴增，也呼吁民众上山前能够分段，避免高山症并发。记者林杰、秀林香采访报道。